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麦丽素，好久没见，看来又要一大群人去叫爷爷奶奶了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其实啊，这段时间我研究文艺去了，尤其是这个莎士比亚，所以今天咱们就来看一部关于莎士比亚的历史题材电影《匿名者》。注意，在这部电影中会出现大量历史真实人物，也许他们的故事和你所知道的大相径庭，但你要明白，这只是对那段历史的一种观点，请本着友好的态度进行讨论。好了，电影开始。在一家坐满观众的剧院里，一位老人讲述着莎士比亚的故事。面对莎士比亚的那些知名剧作，他提出质疑，这些作品真的出自莎士比亚之手吗？莎士比亚出生于手套商之家，他的家庭成员大多是文盲，而他却在读完语法学校后前往伦敦成为了演员，随后变成了知名的编剧。然而在他去世之后，却没有给他的妻女留下任何书或者手稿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接着老人开始讲述一个完全不同的故事，一个关于笔和剑的更加黑暗的故事。时间回到从前，在一个大雨磅礴的夜晚，一个叫做本的剧作家正在遭受卫兵的追捕，他带了一个包裹躲进戏院，可没想到士兵们为了抓他竟然放火，于是他把包裹藏进箱子，自己跑出去被卫兵抓住，大火烧毁了戏院，而本也被带到了牢房严加审讯。审问者是个驼背，名叫罗伯特·塞西尔，简称小西。他想知道的是，牛津伯爵交给本的剧本去哪儿了。时间来到5年前，两位伯爵来到剧院看戏，这个短头发的是爱德华·德威尔，他就是牛津伯爵，也是这部电影的男主。这个长头发的是男主的朋友南普顿伯爵，我们叫他小南。小南呢，是觉得这个民间戏院不错，所以这天没事带着男主来见识见识。而他们来看的戏就是由莎士比亚主演、本·琼森编剧的一个喜剧。有明白的观众就知道了，这俩人都是大文豪啊。是的，但他们这时还年轻，所以也只是在伦敦小有名气罢了。而且莎士比亚现在还只是个演员，还是个在演出时喝酒不打认真的演员。本来演出的挺成功，男主看得也挺高兴，但突然赶来一堆士兵，说因为本的一部戏侮辱了当朝重臣威廉·塞西尔，简称老西，所以他们以反动为由前来逮捕本。本被带走，小男和男主也只能败兴而归，跑去打网球。而和他们一起玩的是伊丽莎白女王的私生子埃塞克斯伯爵，我们叫他卷毛。卷毛是女王的继承人之一，但重臣老西却不屌他，暗中支持苏格兰国王詹姆士一世继位，所以卷毛也不能坐以待毙，于是和小男达成同盟对抗老西。男主虽然不愿意小男趟这滩浑水，但看着小男一意孤行，他也只好暗中帮忙。男主知道女王喜欢戏剧，而戏剧也是他一生所爱，于是在一次庆典上，男主以小男的名义为女王献上了一部自己小时候的作品《仲夏夜之梦》。这部作品获得了女王的喜爱，也让女王想起了年轻时和小男主初次见面时的那份快乐。戏剧结束，老西忧心忡忡，他告诉儿子小西，这是男主重返政坛的前兆，这个诗人伯爵要和老西家族作对了。而事实证明，男主确有此意，他用老西的名义释放了之前被逮捕的本。为什么他能用老西的名义呢？因为他是老西的女婿。女婿这件事另有隐情，咱们后面再说，先说说他释放本的目的。他释放本就是为了让本给他的作品署名，然后用本的名字在剧院上演，这样既能达到自己所需要的政治目的，又可以顾及自己的贵族名声，一箭双雕。接下来说他是如何成为老西女婿的。在很多年前，男主还未成年的时候，老牛津伯爵就去世了，所以男主被交给了老西抚养。老西给男主准备了全面的课程，但唯独禁止男主学习戏剧写作，因为他们家里认为戏剧是魔鬼的产物，所以对戏剧深恶痛绝。男主不愿放弃戏剧，于是私下里继续写作，可没想到老西竟然派人来偷他的作品。男主年轻气盛，杀死了那个人，就这样落下了把柄。于是老西以此作为威胁，强迫男主当了自己的女婿。回到现在，本虽然被迫接受了署名的事，但却觉得男主是个门外汉，怕毁了自己的名声，于是一直拖呀拖，拖到戏剧上演都没给署名。可没想到这部未署名的戏剧却在演出后引起了巨大反响，大家一致要求编剧出来谢幕。这时莎士比亚灵机一动，拿着剧本跑了出来，占据了这个编剧的位置。本和男主都感到异常的惊讶，可俗话说福无双至，祸不单行。这时小南也带来噩耗，他告诉男主老西在女王面前捣鬼，自己和卷毛被女王派去平定叛乱，这一走肯定是凶多吉少。男主被众多不如意的事整烦了，对着本发脾气，但生气过后还是决定继续和本合作，又给了本一部知名的剧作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。
从此以后，莎士比亚这个名字成为了男主的笔名。很快，罗密欧与朱丽叶就被搬上了舞台，而男主看着自己创造的人物，想起了自己和伊丽莎白女王的那些往事。当年他和老西的女儿结婚后，并没有安分守己，而是仍然默默地爱慕着伊丽莎白女王，甚至在国外游学归来后，还私下里向伊丽莎白女王表白，跟女王搞到了一起。他本想为女王征战荷兰，但女王却不让他涉险，把他留在了伦敦。而且很快，女王就怀上了他的孩子。女王和老西商量要嫁给男主，可老西坚决反对，劝女王顾及皇家的名声。至于他们的孩子嘛，就像女王之前所有的私生子一样，偷偷找个贵族帮忙养着。最后老西还提醒女王，怀孕的事千万不能告诉男主。从此女王就断了和男主的联系，而不明真相的男主也只能回到老西女儿的身边。回到现在，随着莎士比亚的戏剧越来越知名，其影响力也开始日渐强大。光一部《哈姆雷特》就在剧中含沙射影地把老西杀了无数次，看得观众们激动不已。小西得到消息，气得想马上逮捕莎士比亚，可老西却制止了他。小不忍则乱大谋，老西有更大的计划，他已经做好了安排。卷毛和小南不会活着从战场上回来，而男主则会被他自己的剑术老师杀死。然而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卷毛在小南的帮助下杀死了刺客，捡回一条命。男主也在被袭击后残血反杀，只瘸了一条腿。至此，老西的计划全部宣告失败。再看莎士比亚这边，因为他名气的提高，所以他的花费也越来越多，逐渐入不敷出。那怎么办呢？找本要。可没想到本看不惯他小人得志的样子，拒绝了他的请求。于是莎士比亚当起了特工，跟踪本，发现了男主的宅邸，而且用男主编剧的身份要挟男主，得了一大笔钱。男主的仆人问男主，这样迁就他明智吗？男主却说自己什么时候明智过。看着窗外，男主又想起了他年轻时的事。男主和伊丽莎白分开后自暴自弃，搞起了外遇，没想到外遇的对象就是伊丽莎白的侍女。侍女告诉男主，女王没有抛弃他，还为他生下了一个孩子。可还没等男主具体调查，男主搞外遇的事就被老西告到了女王那里。于是男主和侍女被双双抓走，关了起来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女王气儿消了，派老西放出男主。老西向男主提条件，要男主继续当自己的女婿，不然就不放他出去。男主若有所思，也趁机提了个条件，他要知道自己和女王的儿子到底是谁，他在哪，不然宁愿不出去，在牢里孤独终老。老西为了让男主能接着当这个女婿，只好同意。于是在一个贵族大院里，男主见到了他的孩子，而这个孩子就是现在的南安普顿伯爵小南。又回到现在，老西创业未半而中道完蛋，只剩下小西继续对付男主他们。由于之前的暗杀失败，小西改变了对策，他向女王诬陷卷毛谋反，请求女王把卷毛紧急召回伦敦配合调查。莎士比亚这边也不让人省心，由于勒索到钱，他越来越膨胀，甚至找人为他设计了文章，但下面的格言他自己都读不顺。本看到莎士比亚突然这么有钱，猜他肯定去勒索了男主，于是义愤填膺，借着酒劲想要揭穿莎士比亚，证明莎士比亚是文盲。他拿来纸笔，让莎士比亚当众写作，甚至写个字母也行啊。可莎士比亚拒绝了他，原因是本没给他蘸墨水。卷毛很快回到伦敦，急匆匆地闯进王宫，要向女王澄清事实，但由于态度强硬，反倒被女王误解，被剥夺了贵族头衔和财产。事已至此，男主不得不前来救场，放出自己多年积累的大招。他要发表一本书，让女王一看到就会召见他。他还会放出一部戏，鼓动民众们前来支持卷毛，达到把小西赶出宫廷的目的。说干就干，他找到莎士比亚，以莎士比亚的名字出版了一部诗集，然后又资助莎士比亚排练他的新戏。不出意料，诗集很快传到了女王的手里，女王也想起了她和男主那段爱情的美好。于是女王告诉小西，自己将要接见男主，回忆那段美好时光，一切事情都在向着正确的方向前进。这天，本来到新盖的剧院推销剧本，可却被告知这里的老板是莎士比亚，而他已经下达命令，不允许接受本的任何剧本。本来到酒馆买醉，可听到的也都是对莎士比亚的赞扬，在人们的口中，自己和莎士比亚已经没有可比性了。本的内心极度不平衡，以至于做出了他曾经最唾弃的行为，去向皇室告密，想以此来整垮莎士比亚。他告诉小西的手下，在莎士比亚的新剧里，大反派将被打扮成小西的样子，这是赤裸裸的调戏啊。可小西在得到消息后，却做出了和曾经老西一样的选择，不去管莎士比亚。
因为他看到了这部戏背后的威胁，而他的内心也有了对应的计划。第二天，戏剧如期上演，卷毛和小南在驻地等待民众的到来，男主也前往皇宫接受女王的召见。可就在此时，小西也穿好盔甲，清空大桥，悄悄进行着自己的计划。果然，戏剧没演一会儿，民众们就被情绪所感染，在男主亲信的鼓动下前往皇宫。这时本终于明白过来，知道了这部戏对男主的重要性。他向亲信发出警告，可他的声音根本抵不过民众的呐喊。他一路追着亲信，不一会儿就和激动的民众们来到了大桥，遭遇了小西的士兵。士兵们不留情面的开火，民众们遭到了屠杀，男主的亲信也因为救人倒在了士兵的枪下。而面对一步步走近的士兵，本只能选择逃走。卷毛这边因为久久等不到民众到来，决定按照自己的方法带着士兵和武器前往皇宫。可到了皇宫，等待他们的也是陷阱，他们被小西安排的守卫消灭殆尽，而且还在女王面前坐实了谋反的罪名。卷毛自知已无胜算，于是听小南的话，选择了投降。至此，男主的计划一败涂地。这时小西来到男主身旁，说卷毛和男主的儿子小南都会被处死，而且除此之外，小西还告诉了男主一些更久以前的秘密。当年老西在世的时候是那么的讨厌男主，可为什么还是千方百计一定要男主当他的女婿？因为他在为他的孙子考虑，他想让他的孙子成为国王。在伊丽莎白的一生中有过很多私生子，最早的一个还要追溯到他16岁那年，那时的他还不是女王，所以处理孩子的任务就交给了老西，这个最支持他的人。而这个孩子则作为皇室后代被老西秘密送给一个贵族抚养，那个贵族就是上一代的牛津伯爵，男主的父亲，而男主就是那个孩子。老西早就安排好了，他以帝王的标准培养男主，又把女儿嫁给男主，就是希望能在伊丽莎白死后让男主继位，从而让自己的孙子也能当上国王。可他没想到男主沉迷戏剧，竟然在政治上一事无成，男主征服了舞台却失去了王位。更可悲的是，他一生的爱人竟然是自己的母亲。没过多久，卷毛被女王处死，而小南则在男主的请求下被女王赦免，条件是小南的身世要永久保密，以及男主以后所有的作品也都不许署名。处理完这件事，女王便开始绝食，并且很快去世，而男主也日渐消瘦，命不久矣。在临死前，他又找来本，说起了心里话。他说他每次听到观众的掌声都高兴不起来，因为他知道那是称颂另一个人的，世间只有一个人的掌声能够让他高兴，那个人就是本，而本却从未对他的作品做出过评价。看着萎靡不振的男主，本说出了他的看法。他说男主的文字是有史以来舞台上最美妙的语言，而男主本人是时代的灵魂。这段话说完，两个人的眼里都含着泪水。随后男主把自己所有的作品全都交给本保管，并让本在将来找个机会出版。最后他还交代本永远不要揭穿莎士比亚。从男主家出来，本看到最上面男主写给小南伯爵的一封信，上面写出了他帮助小南的原因，这原因就是他对小南那无尽的爱意。至此，男主牛津伯爵爱德华德威尔的生命走到了尽头。时间回到电影的开头，本在小西的拷打下终于撑不住了，但他也没有背叛男主。他交代说那些剧本在剧院被烧毁的时候一起被烧了，拷问者怀疑他说谎，他就表达了他对男主写作才能的嫉妒，并以此骗过了小西。在他即将被释放的时候，小西让他好好写作，忘记男主，可他的回答却是做不到。本回到被烧毁的剧院，在废墟之中寻找，当看到那些剧本完好无损的时候，他欣慰地笑了。之后詹姆士一世继位，但他也爱看戏剧，小西权力再大也没能阻止戏剧的进一步流行。威廉莎士比亚后来离开了伦敦，回到家乡成为了一名谷物商。本琼森实现了自己的梦想，成为了当时著名的剧作家，并在1623年整理完成了莎士比亚作品集，并予以出版。到这里，老人的故事就讲完了，而我们所喜爱的诗人也仍将不朽，因为他留下的不是一个名字，而是那流传万世的精彩诗篇。电影结束。匿名者是2011年的电影，整体电影氛围极好，很有戏剧的感觉，而且在很多细节上都符合相关史实，几乎看不出什么硬伤。虽然电影讲了一个看似没边的故事，
但这故事也并非空穴来风。有一个文学组织德威尔学会很早就曾提出过类似的观点，具体的我就不在这里说了，感兴趣的可以自己去查查看。我要说的是，在看完电影之后，我确实对杀剧的真正作者产生了动摇，但后来一想，这些都是历史学家的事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就像电影最后说的，不管杀剧的作者是谁，杀剧本身都会一直流传下去，而这就是对杀剧作者最大的肯定。我是麦绿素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点关注，或者去我的微博微信看看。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